哦，我下班路过，然后就是随口问问你在不在，没想到他们真的把你叫出来了。你来干什么？我要讲的都在微信说了，你走吧。我请你吃饭，说了不吃。那你请我吃饭。你说什么？喝杯茶也可以。我为什么请你喝茶？昨天我提供场地让你们救人，你作为负责人不应该感谢一下？我昨天等了一整天，连个道谢的电话也没有。我是不是得敲锣打鼓给你送门锦旗？你要是想做也行，不然我这个好市民都白当了。你们怎么能这样？许昕，你这副样子你做人知道吗？嗯，什么样子？行，你是祖宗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杨毅，站长，都看了。下次再把我电话给人，嗯。啊？人家你微信不通过就行了。哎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站长，我错了，回来，我错了，站长，你回来。